勾，它好像有点半躺着，我们叫做好像卧着哈，安处安贴一半啊，不是躺着，也不是站着，也不是靠着，而是一半躺着哈，一半躺着，这样叫做卧勾人面，卧勾哈，什么地方的事呢？这两个长得不一样，这个比较斜一点，这个比较低一点哈，斜的后卧勾。好，第三个勾我们叫做竖勾，两边勾，两边竖，然后这个地方勾起来哈，一竖，然后结束的时候勾出来，竖勾这个字叫什么？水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就来写一下，在这个空白的时候，我们先不受拘束的。好，这个竖勾怎么写呢？好，请注意看，是最重要。可是老师也不要这样，这样老师就动不了了。所以老师也是这样，肚子怎么样空空的，有没有？你是这样拿着，嘿，这个写的时候这边要空空的，才能够力量，全身的力量才能够传达出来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竖勾怎么写啊？好，往上立笔长锋的起笔要长锋，好，转过来，把笔转过来，因为它是要向下的，我们就向下走。好，这个一竖很长，所以我们走的时候就稍微提起来到中间，啊，到一半的时候再往下按一点点，这样一竖就比较有变化。好了，那我把一竖完成，这样是不是完成了？好，完成是不是要收回风，对不对？我们再从回风的地方这边碰碰，好，这边按一下，然后把笔尖收回来一下，我们就从这边往旁边踢出去。他出去，勾是不是像踢足球这样踢出去？有没有踢出去？啊，有。他也踢出去，那怎么办呢？所以老师常常跟你讲，这样怎么办呢？这样的时候你就再按一下，提按，它就会又开始恢复一点点弹性，这样懂吗？如果你都不管它，你就这样一直这样。它最后就变挑菇了，就变挑菇。所以拿笔的时候要提按，让它保持什么弹性啊？让它压下去，又让它起来一下，压下去让它起来一下。已经在写了，太好了。好，我们来一起来把笔拿着吧。来，笔拿着啊，开始了。我们来写一竖勾，跟着老师在念的方式啊。来，又有人一个人又复习过了。好，来先写一竖勾来。勾的地方怎么写？我们先写一竖开始来，预备，笔拿好喽，要记得老师说把笔拿好哦，不要躺下去了啊。好，预备，往上哦，起笔哦，起笔的地方往上立笔，长锋啊，转过来这样子啊，起笔就是往上，然后点，再把笔转过来，把笔锋藏起来了哈。好，走。好，差不多，一边走的话，稍微有点提按的感觉，这样才不会把笔压的挑忽哈。好了，然后这边呢，我们把笔稍微好像一竖要收起来，要把笔呢回锋进来，然后再回来的时候，在这个最下面的地方，我们把笔再往左边平平的，往左边平平的出锋，然后出锋的时候，我们把笔渐渐提起来，这样就叫做出锋。就把笔一边离开纸，然后一边完成那个勾。好，来试试看，来，通常很多小朋友他都不用老师教，他就会了。你看就是这样子勾，好吧？这样是不是勾？也是啊，哈，也是一个勾哈。啊，只是这个勾，有时候很漂亮，有时候很不漂亮。那有时候这个。变化多端哦，起笔好了以后往下，好停一下或是顿2下也可以哈，然后把笔稍微提起来一下子，然后再按下去，然后往左边平平的出去，这个地方有点像一个三角形哦，对不对？有点三角形，好，有一点三角形的样子。好，会勾得好不好看？我们慢慢的练就越来越好看哦。好，那我们来试试看，就在你的纸上啊写一个水，试试看好不好？哦，已经写好了，真是厉害啊！好，跟老师一起来写一个好了。哇，那为什么那么厉害？写这个你这个水没有刮干净，没有刮，你这个没有。啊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
谁来？谁来了？老师已经我今天下雨了，继续，好，继续。要拿纸来13个。来看奶奶，压下去，内笔压下去，直按提按。有没有照着老师所说的话做？要照着老师所说的话做。水吧，来一起来哈，水是一束钩。来，一起来哦，写一个水哦哈。好，起笔哦，要注意要长弓，要先把笔往上，然后再按，这个动作是长弓的意思。不能压，也不能来，写了。来，老师再写了。内笔。好，然后把笔提起来，再轻轻的顿一下，收起来。那从这个最尖尖的地方，把笔往左边出去啊。好，一竖。那旁边这个叫一提。好，你的水要抬头挺胸哦。一横笔的起笔方式，也是要笔拿纸哦，笔拿纸哦。好，小帅哥笔要拿纸哦。变细，这个叫做水流来流去的哈。这个叫做水流来流去的。你这个叫左上这样叫提啊，这样叫提，然后这里呢，撇，这边再一个撇，然后这边再加一个提捺，好，然后往左边走，往上的一竖的起笔，按转过来，然后我们沿着中间这条线，不要写到尽头，点收起来哈，然后再从点的地方往左边踢出去，其实就是把笔拿起来，一点点勾没有太大。然后这个在中间的线写一竖勾的就是先把一竖写完，然后再把笔再点在最下面的地方往左边提起来。注意是平的哈，它的勾是一点点，好，然后再来我们写一横一提的，这边是这个是一提好，轻轻的往上往右上一点点，然后再写一撇，连着这一提哈，一撇，好，这边呢写一个短撇，也是要逆笔上去哦，好像写一竖的那个起笔一样，好，往中间的一竖撇下来。然后在这个一竖钩的肚子中间，这个线的中间起笔1、2、3，按，顿2下，让它变粗一点，然后把笔往右边平的哦。你如果不知道什么叫平的，你就看里面的线条，里面的横线，跟着横线走，跟着横线，眼睛看着横线，你就会写平的；你眼睛看着直线，你就会写直的。它帮助你它引导你这样写啊，妈妈也可以抓着他的手写写太大一点，对，大一点才会感觉到。这个有的人是写一横撇一提一撇，好吧，都可以。这已经快要接近王羲之小时候写的字了。他的老师叫魏夫人，他就教他一个。笔正图里面就提到这8种笔法，其实这个9宫格也是从欧阳询开始过来的，这个就从王羲之的老师老师教他的笔正图里面就有讲到这个一点、一横、一竖，一撇一捺，已经写得快，每一个都写完了，一横写完了，一横、一竖、一撇、一捺、一提、一点、一勾，7个了，还有哪一个好，折了一横折，那快要都写完了。好，那但是写完了不代表写好了，所以才要一次一次练习。好，第二个再来一次吧。你看第一个有没有写的好歪，就把它调整回来太长收短一点，好吧？